在这座被黑暗吞噬的城市里，有一个小小的身影独自前行。他的名字叫艾拉，怀抱着最后一丝微光的希望。凛冬寒风刺骨，孤单身影伶仃。然于这漫漫长夜之中，艾拉悄然燃起一缕火光。只要有一点光，也许一切都还不算太晚。火光摇曳，一缕微弱的光芒驱散了脚下的阴影。枯萎的花朵轻轻绽放，沉睡的街道也悄悄苏醒。光引来了奇迹，一只发光的小鸟，一群沉睡已久的精灵，从黑暗中悄然现身。你们是被光唤醒的吗？一根微小的火柴燃起了希望的火花，整座城池仿若苏醒一般，色彩渐复，生机盎然。光回来了，快看，这是真的！于光芒万丈间，艾拉密的真我，她非再是那孤影小女孩，而是此城之光守护者也。从今以后，我要守护这份光。走吧，还有更多地方在等待光被点亮。你终将踏入那扇门，而真正的冒险才刚开始。前方是无数待点亮的世界。